有没有被吵到？听不清，其实。还不睡吗？等天亮。为什么？没收到吗？收到。那怎么不回？回什么？为什么要等天亮？睡不着，因为你。真是美色误人。醒了可以出来，我在客厅。睡得好吗？新买的豆子，要试一下吗？这个不是我们上次去的卖咖啡豆的店吗？你什么时候又去？昨天回公寓的时候，绕了一点路，去了一趟。不老实。什么不老实？
从车站去那儿，再从那儿回公寓，何止是绕了点路，那是绕了个大远路。我一次性买了好几种口味，你可以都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喜欢的。喜欢的话，以后再给你弄一点。你怎么买这么多呀？别一直盯着我。啊。走。你那个芒果不太好切吧？哦，是。啊，别切了。昨天晚上没有吵到你吧？我姐来的电话。没有，我其实也没听到几句。好。林林你听过吗？也是打九球的。我知道他，我4月底在杭州有比赛，有可能就会遇到他做裁判。他曾经也算是叱咤风云过一段时间吧。本来按照年龄来说，还能再打几年的。这个师姐们跟我说过，说他当时1年内连拿了3次大赛的冠军，就说心愿达成了，然后就宣布退役，当起了裁判，真挺有个性。他身体不太好，也算是退役的原因之一吧。不过像我们当运动员的不都这样吗？谁身上还没点伤啊？为什么忽然说他呀？难道林玲和林一阳关系非同一般？你哥没跟你说过他吗？我哥跟他熟啊？何止是熟啊，林林追了他好些年呢。啊？你说玲玲是你姐呀？啊，就开玩笑叫的。不过我们感情也跟亲姐弟没什么两样。